给我1分钟，带你看工具机的浪潮。那我们看到盘面的部分，台积电今天下跌了8元，那率先跌破月线，也拖累台股呢中场下跌了142点。那台股今天是收在22,092点，那成交量是2897亿，是创了一个近期的新低。不过呢，国际半导体大展明天要正式展开喽。那今年有许多工具机的业者也前来参展，工具机工会也表示，工具机在未来半导体、AI 以及机器人的领域当中呢都不会缺席，也让相关的个股成为今天盘面的焦点。那我们看到盘面上包括像高峰、隐汉、巧虎今天都是一个涨停的走势哈，但是在工具机的部分呢，我们看短期上虽然是强势，但是操作上还是建议不要追高，我们可以利用拉回均线的支撑来做介入操作的一个时机。那 AI 浪潮除了带动全球的科技发展，那我们看到盘面上除了半导体之外，还想要知道有哪些产业的一个商机吗？记得锁定今天晚上8点理财最前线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